Daniel。很乖，每天都有上播哦。Hello， 小瓜牛。因为我朋友昨天直播，他播他朋友穿肚脐环的那个画面，然后他朋友说不痛，我就想说那我去穿好了。
咽过好痛，而且还差点昏倒，因为太紧张了。他的不属于任何人，他的兢兢业业。Can't